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妮塔。今天是有特别的日子，今天是妮塔的生日。没错。然后早上的时候呢，我已经有送过她一个生日礼物了。喳喳，这手机壳很可爱啦，只是先给你们单看手机壳。喳喳，很可爱吧？她很不满意手机壳，说是透明的。应该是说我很不满意手机本身是蓝色的。不觉得跟你今天衣服超搭的吗？根本就是，我根本就先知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很搭，没错啦。干嘛语无伦次？我原本的手机是白色的，他的手机是蓝色的，他现在换新手机了，所以他那手机就变我在用。好，那没关系，现在也那也不是重点，重点呢，我现在有类似翘班的概念，然后要回来带你去约会，有没有开心？嗯，但我不知道现在要干嘛，就是。对啊，走，我们去约会喽。好。哇哦！我现在非常需要一杯饮料，让我打起精神。你要先喝吗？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去吃饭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去吃饭的地方来喝。哦、我今天说好，我今天不欺负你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对啊。你有跟观众讲好就是了。我没有跟观众讲好。如果你欺负我怎么办？我不会欺负你啊，放心。如果因为你会不小心，因为你太习惯。那我会捏自己的手。如果你真的不小心欺负我，你要再多追加一个。我不要啊。等一下，我们先买电影票。买完电影票呢？我们再去买，再吃东西。好啊，好，我们要看哪一部？看那个上汽。我是想看沙丘，不可以啊，看你啊。两部我都蛮想看的，都可以。好啊，那就走。要看上汽还是看沙丘？那后来想说先看上汽，如果晚上吃完晚餐有时间的话，要来看沙丘。Okay. 现在都要踩梅花座。哇哦！哎，看你还超肥。超肥啊！只是你多久吃到人的食物？真的，而且有泡面，很久没吃了。哇哦！你知道吗？最喜欢吃这种东西，可以名正言顺你泡饭，这叫对吗？哇，看起来好好吃哦！好烫，好烫！露出幸福洋溢的表情，这个微笑，那个灿笑，那个灿烂的笑容，你要说好好吃哦，这样子，好好吃。会不会太严？这就是陪老婆吃韩式的下场。陪老婆吃了一趟韩式，我全身都汗，好辛苦啊！好渴哦，好辛苦哦。怎么这样？是很辣还是很热？还好啦，不到辣，但很热。我们很棒。目前第一个行程还 OK 吧？就这样吧。OK。我们是餐厅那边。OK OK， 餐厅好像可以进去了。刚刚看完电影。好看吗？好看欸，上汽好看。啊，我们现在要进入到最重要的环节。什么环节？我要带你去拿你的礼物。在环球。对，我把它放在环球。你把它放在环球是什么意思？大家去就知道了。待会你可以在路上看到哪一家店，你就觉得你就会比一下是不是是不是。啊，我会点头或摇头。待会我们就经过店里面，你就期待一下吧。项链。走啊。项链吗？走。手表。项链进去找柜台人员。拜拜。这个钻戒，你还缺钻戒啊？金子，金子，我回去给你满满的金子。哎，不要开车哈。Apple。对啊，进去啊。认真，认真。进去啊。认真。进去。干嘛？我在干嘛？你好，我来取货。
认真。买什么？你猜猜。你买 iPad 哦。我不知道。手机。对啊，你说你不会买手机、啊。你要知道。对，就这一包。对。谢谢。谢谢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哎、欸，很多袋耶，什么意思？怎么那么多？回去就知道，走吧。好。我要回去猜。干嘛？好爽哦。开心吗？开心。好爽啊、哦。嗨、hey, 大家，我们回到家了。现在呢，终于来到这一个影片的重点时刻，就是要来开箱我的礼物。来，除了这箱以外，你要先开什么？也太多了吧，到底？哎、欸，等一下哦，告别，我们去拿我的卡片。哦，你还要写卡片？对，我写卡片，我忘记拿。来咯，我先拆礼物好了。好啊，你拆礼物 ，OK， 对对对，好。这两袋是我们去 Apple 提出来的东西，然后里面呢有四个东西。我先把这一箱拿下去啊，这箱好短。好，我现在来拆这个东西。包，帮我包礼物啊，他很有耐心，他慢慢的包，他包这样子包了一个小时半。那我就这样把它撕破。那你就这样把它撕破。哎、欸，运动内衣跟裤子。为什么会从 Apple 店拿出来啊？因为我就包完就放到那边。哦，因为他们那边是有密码锁的，比较安全。哎、欸，好漂亮哎、欸，这个颜色，但这个也太大件了吧 ？L 号呢？这看起来超大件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但颜色我很喜欢，莲藕牛奶的颜色。然后这个是裤子，赞赞赞赞赞！我很需要运动的衣服。开心吗？开心啊！第一个开箱出来是运动内衣。那第二个你就开这个吧。好，第二个拆这个。鞋子吗？应该不是。鞋子吗？嗯。鞋子吗？应该不是。哇，鞋子！因为妮塔一直在跟我说，她很需要一双运动鞋。然后我跟你讲哦，这双鞋是可以连蓝牙功能的。它里面有感应器，连蓝牙，它可以计算说你今天走多少步或跑多少步。好酷哦！你销量大概多少？它是一双科技鞋，这边有写。哎、欸，你帮我一套的哎。对啊。这个莲藕色，给大家近看，长这样。爱不爱我？但你怎么会想到要买这个牌子的、啊？我以前很多在部队的同事，他们也都是买 UA 做重训啊，做跑步训练。最近看你做那么多训练，我觉得买 UA 应该比较适合你室内运动。嗯，因为我在家运动目前都是光脚。对对，就其实光脚不太好。对，会受伤。好了，看这个了。请开这个。我好像有预感，这个是什么？很像是玫瑰金哦，真的哦，它是全北新北市最后一台，来喽来喽，慢慢开，还要继续，哇哦，好漂亮的颜色哦，因为妮塔她因为工作的需求，就是我一直都想要买 iPad， 但是一直没有真的买，因为就是也是一笔钱嘛，很贵。你竟然买下去了，哦，好棒哦，我终于有 iPad。那这个的话，我感觉就是触控笔，对不对？噠噠，触控笔，它可以直接有磁铁，它可以直接吸在上面。吸在哪边？侧边。真的耶。好爽哦！然后呢，这个我在买的时候啊，我刚刚说，因为妮塔会画画，你故意贴这个是不是？对，我就刚刚那我要换这种雾面的，会比较好写，有一种好像写在纸上的感觉。对对对对 对, 对、哦，好用心哦！以后帮大家画出更漂亮的封面图，好不好？要监督他好好工作，这个还是用它来追剧。嗯啊，来下一个，这个来你猜猜看，是从国外寄过来的、哦？对。手表，这个是一家国外的厂牌，叫 About Vintage。然后呢，这是厂商他联络我，因为他知道说妮塔要生日了，我就帮他选了一个我们的情侣表，所以这个表其实是厂商赞助的。真假？真的，哎、呦，现在都不用我了，还会自己谈生意。没错没错没错，来啊，这边要自己要讲一下。来，我要讲一下这个 About Vintage 腕表的优点，它的性价比高，平均价钱9000台币，北欧设计，简约耐看。然后你买的时候，它会让你送一条表带，所以你可以替换使用，包装精致，适合送礼。因为我就是没有那种皮革款式的手表，所以这次我就帮自己挑了一个这样皮革款式的手表。Oh. 然后我觉得女生很适合戴这种小小的表，细细的表带，很漂亮哎、欸。它是金色的，然后表面是绿色的，我觉得很特别、欸。嗯。有种很跳痛的感觉。最后一个，今天的最后一个礼物。对。这一箱超重哎、欸，是什么鬼？真的好暴力哦。东西先拿出来，怎么那么多东西？什么？这个产品呢，是我这一集的干爹 JT Legend。这次的厂商所有旗下都是我
秘密在进行的，刚好就是一个契合啦，刚好厂商在问的时候，刚好我要想要送我，对，想要买 iPad， 对，所以说因缘巧合之下，没有跟他说，那好啊，这个我可以接，所以这是我送你的最后一个礼物。哇，好棒哦，谢谢干爹 ，JT Legend， 怎么那么多啊？是要抽给粉丝对不对？可以啊，然后呢 ，JT Legend 我一定要提到有四个点，第一个，独家专利研发 QCAC 镜头，快取截角，拍照快速方便，多角度折叠设计，阅读、打字、观赏多种用途一次搞定，智能休眠唤醒，降低电池损耗。我们这次要送的 iPad 的皮套，它是有笔槽可以放的，就是可以放 Apple Pencil。对。那如果大家想要抽奖的话，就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然后在底下留言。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要追踪我们的 IG 跟 Facebook 粉丝团，要多追踪。对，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抽奖喽。然后来喽，现在最后一个，这个我的卡片。哦，傻眼，这是一段不断增胖的夫妻故事。这是你自己贴的吗？对啊。哇塞，这对你来说感觉是一大突破哎。对啊，原本我想要买现成就好，被我同事笑。哦，不行啦，走啦，我们去买。好笑啊！我们去买纸跟买笔，我们来回来自己做。老婆，这是你成为我的太太的第一次生日，我相信我对你的爱不需要透过太多的文字。